大家好，我是小雷。今天的视频聊起国产先进品牌，来自凌浩机车旗下的 LH450。这台纯粹薄板，目前售价26900。大家可能对凌浩机车感觉很陌生，它属于是王派车业旗下的一个子高端品牌，目前主打的就是复古巡航的路线。大家可以从这个车辆外观看出来，它是走的一个英式薄板的路线。大家应该都知道凯旋的薄板，其实这辆车跟凯旋更类似。网上很多人评价它是国产的宝马218。其实除了这个油箱的造型之外，它和218还是有很大的区别。首先，这个造型它就不是一个218的造型，更像是一台纯粹的英式的薄板。OK， 聊了这么多，先给大家从细节介绍一下这辆车到底怎么样，它值不值26900块这个价格？包括王派旗下这个子高端品牌凌浩第一次做摩托车，它的精致度到底怎么样，完成度有多高？我们先从车头开始介绍起。打开钥匙之后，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大灯，它使用了一个分体式灯光的一个处理。其实这个大灯，我觉得有必要给大家多说一嘴，就是默认在打开灯光之下，它是一个近光灯，但是打开远光灯的时候，这个近光灯会关闭，导致它可以射的范围特别远，但中间会有一部分断层。另外的话，就是这个圆形的复古灯并没有使用公模件，这是一个他们自己开模做的一个铝制的一个灯罩。至于这个转向灯，我觉得全车这个转向灯是比较突兀的。为什么？可能我个人更喜欢一台纯粹的复古车使用圆灯、小圆灯或者小黄圆灯的设计。它用了一个这样三角形的一个设计，感觉跟这个车看起来很突兀，就是一个很复古的车上面，它给做了一个很现代化的一个灯。至于这副减震器，它用的是路程减震，行程是10厘米，这是一个正立式的减震器。大家可以看起来视觉感官，这个减震器很粗，但其实这一块是它的一个装饰盖、装饰件，用来展示或者说用来给人视觉感官。这个减震粗的一个装饰件，这个是一个塑料盖的装饰件，然后防尘套10厘米形成的减震，在这辆车上来说，我觉得，因为它定位并不是一台很运动的车型，很运动的巡航车型，它还是一个玩范儿。玩这种英式薄板的车型，所以以目前来说，只是你跑街的话，这副减震是足够用的。然后路程减震，大家可能知道的并不是太多，但这也是豪爵的主要配套厂家。大家可能听多了 KYB、昭和、欧林斯，但其实国内也有很多做减震做得非常不错的，比如路程，比如余安、台湾的法斯特，其实大家都做得很不错。然后这个轮胎使用的是一个正新的。16寸150的切胎，其实150的胎在国内的巡航车上面配置的并不多。它这个轮胎的整个规格是一个150、80、16的。这个辐条轮毂是宗申 RE 系列的配套件。它这个 ABS 用的是瑞利的前后双通道的 ABS。大家可以看到整个车架，这个车架是一个标准复古车的一个 A 字车架，然后是一个软尾的设计。包括一个学服的坐垫，它并没有使用传统的弹簧坐垫，而是自己开模做了一个学服式的坐垫。这个油箱被大家一直称为是218的这个感觉，这个感觉从何而来？这个感觉就从它这个油箱而来，因为它油箱这一块的造型的确是给大家视觉感官很像是宝马218，但整体的车辆并不是，因为218是这个全手发动机，它是一个并列双缸的发动机。这台发动机是由宗申提供的446cc 水冷双气门发动机。这台发动机整个的发力区间比较偏向于中低转速，而且声音也调教的非常不错。另外，至于大家看到的这一块，感觉这个发动机很充实、很饱满。这个很充实、很饱满的这个点在哪儿？就是因为它的小裂轮放到了这个地方。按理来说，这一块是完全没有东西的，但为什么这一块做的这么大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个下面放的是电瓶，电瓶是在这个地方隐藏在了这里。
而且它给这里的做了一个磁碟机杯盖的一个造型，而且它这个没有使用塑料的，而是用了铝合金给做出来的，整体质感也非常不错。这边是它空滤的位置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上面有很多的原厂预留的螺丝孔位，我给大家简单说一下这个螺丝孔位的作用是什么。因为目前这辆车它是一个单座的设计，而这个孔位厂家应该在后期会推出原厂的改装件，这里可以加装一个后坐垫，这个就是安装后坐垫的孔位。然后这个孔位就是为了方便你安装一个支架来挂包啦，或者挂行李箱啦都可以。再说到这个皮带，它这个皮带用的是美国戴高的皮带，这也是美国3大皮带厂商之一的戴高皮带。后轮胎的规格用的是一个16寸180的轮胎，180的胎在巡航车上面是比较少见的。尤其在中国的车型，但在国外像哈雷、印第安并不少见。但国产车、巡航车用180，我觉得已经是一个临界值，足够了。180、190足够。一般来说，任何车型，当它的后轮胎超过了260，那么它的整个操控整个会变得很笔直，甚至在车辆骑起来的时候会有锁舵的感觉。为什么？因为车胎太宽，它的接触面整个是平的，扁平比也不够。所以180绝对是一个临界值，或者说190，然后它是180、65、16的胎，16寸的轮毂。至于65的这个扁平比，就是0号机车专门找这个正新去定制的一副轮胎。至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后弓架，这个弓架的作用除了固定这个后挡泥板之外，更多的它就是复古车的一个造型。我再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悬浮式的坐垫，这也是0号机车自己开模的一个坐垫，它把主连接位放到了它的 A 字主车架上面，所以它是一个后软尾中置减震的一个设计，而且它的质感也很强。在这儿可以看到它们零式的标，这个小标打到了这个地方。这是国产车里面为数不多，我觉得我有必要说一下的后视镜，因为很多的车型它为了整体车身的这个协调，为了搭配，一般情况下它的后视镜都会做得很尖锐，这个角度会做得很尖。但是当你做尖之后，你的胳膊肘刚好会堵住后视镜的一半。如果你做尖，导致你可视范围是非常小的，而它这个就做得很大。你可以这样看，这样去看。它的范围可以很大，如果你不习惯，这样也可以，这样也可以。所以这辆车的后视镜，我觉得是可以给一个好评的，这个没有任何问题。它的发动机为什么延续的这么大？其实这就是有关于它的设计。这一块其实并不是发动机的主体，而是后刹车泵都延续到了这个地方。这个盖儿也没有和大多数厂家一样使用了一个塑料的，而是也是用了一个纯铝的结构，而且做了一个造型。这边是它的 ABS 泵所在的位置，这个设计跟凯越非常一样。为什么？它也是一个卡扣式的快拆快装的一个设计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你可以很轻松的把这个盖儿搬下来，因为它是一个卡扣式的设计。搬下来之后，你可以看到它的 ABS 泵。另外，整体这个发动机，我觉得它后期应该会出一些改装件，就类似于我们知道的 NAJA 知道的柴特伯格，它会在这儿做一个缸盖，做一个铝制的缸盖，让整个车看起来这个发动机的部位更加的强壮。虽然它已经做了很多的这些部件来让这个发动机看起来很充实，但本质上一台450的发动机这一块还是有一些单薄。但我相信在后期如果改装件出来很多的话，加一个防摔杠，加一个缸盖，它是可以保持感非常好的。另外坐姿的方面，我上来给大家看一下坐姿，这就是一台非常英式的一个包板车的感觉，而且骑行的感觉跟凯越包板也差不多。我对这个车把的好评是非常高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真的是很舒服，整体坐上来之后，这个车也没有给你感觉很怪异，或者说有任何不舒服的地方。它的重心整个是非常偏低的。另外，这辆车我觉得日后的改装空间也是巨大的。很多兄弟可能会不是很喜欢这个把，感觉这个把很奇怪，这个圆把很奇怪。当然，你想改高把也可以，把它放到这儿，改一个大圆把上来也没问题。你想玩一个纯粹的包板，你改一个直把放到这儿也没问题。那么它的整体骑行感觉会更加战斗。然后就是它的离地间隙，我刚才在说过，它是一台纯粹走复古范儿的一个车，所以这辆车的离地间隙大家不要抱有太大的希望，它本质上
就不是让你去杀弯的一台车。聊了这么多，接下来我们进入一个基本的实车体验。OK， 我们先打火听一下声音。感觉排量不大，声音挺大，叫声还是蛮大的。这个车辆在怠速和转速不高的时候，它的共振其实并不大。大家看这个反光镜可以看出来。油门的反应也很灵敏，它是一个双拉线油门。感觉这个叫声还是蛮好听。我们先试一下它这个环怎么样。我们先说一下动力方面，这台发动机极速150左右，3档可以跑到140，而且从3档开始就听不到断油的声音。整个转速发力区间从4500转一直到10000转，这个感觉有点像街道攀爬车的发力特性。但是从6000转开始，脚踏的震动感就非常明显，有持续的酥麻感。这个感觉仅局限在脚踏，车把和坐垫的舒适感还是非常好的，感受到的震动也非常小，比较适合高档位、低转速、悠哉悠哉的慢慢骑。而且高转速的时候，发动机的咆哮也很厉害。日常骑行的话，这个车把的握持感和姿势也很轻松，离合器的手感适中。但是第一次骑这种地越把车型，还是需要简单适应一下。至于这个前150后180的轮胎，有没有带来骑行中车辆发直或者怪异的操控？这个得益于厂家对拖曳距的调教，而且没有刻意的拉长减震器，所以是完全没有的。而且它的3星碟板也是0号自己开模件。因为前轮胎的加宽，意味着前减震间隙它也要加宽。另外，这辆车骑行起来给你的操控感觉是重心很低，整车没有松散的感觉，反而是很沉稳。同时，离地间隙也不高，你可以很轻松的磨到碳钉。前100毫米形成的路程减震，日常在街区骑行，它的支撑力足够，压缩回弹的时机也没有问题。但是速度稍快一些过减速带，还是有一点点回弹慢的感觉。这一点在非铺装路段看得更明显。但就这台车的使用场景来说，足够用了。前制动系统虽然使用了双碟盘，但是我个人感觉前制动力还是有一些疲软。后75毫米形成的中置减震，整体调教的还是有点点偏硬。当然，这可能和我的体重有很大关系，不过并没有影响弯道的支撑力和循迹性。视频最后，对于一个初创的摩托车品牌来说，这辆0号的450包板完成度还可以，也使用了很多自己的开模件，对车辆的调教和操控也下了一定的功夫。喜欢复古的小伙伴有时间可以当地试骑一下。不过全车的螺丝啊、车架焊接处的美化处理啊，还有这个漆水的细腻程度呀、整个材料的选择啊，我觉得还是可以做得更好。包括后市场的改装件这些，目前还是有一点点的少。然后它的定位其实是选择了一个复古车里面非常小众的赛道，而这个小众赛道，国产有很强的竞争对手，大家都应该能猜到。今天的视频就聊这么多，哪里不对多多指点。